今天啊下大雨了，大家看一看，现在玉米啊正是施肥的关键时刻。那么咱们呀就是给玉米施肥，是下大雨的时候把这个化肥撒过去好，还是下完雨以后把这个化肥呢撒到地里好呢？今天啊我就告诉大家正确的给玉米施肥的答案。大家好，我是胖老弟。今天啊我们这边啊下了一场大暴雨啊，很多农民啊都在想啊，下雨了赶紧去给玉米啊施肥去吧，是不是？把这个化肥啊撒到地里边，这个玉米啊长得大，是不是？你千万不要这样做，真的。你呢现在如果去把化肥啊撒到这个玉米地里边，现在下这么大的雨，雨水啊肯定会把化肥啊给你冲走，冲到别人的庄稼地里边去，这样你花钱买的化肥有什么用？是不是？就是白白的浪费钱。大家看一看这个雨下得多么大，是不是？就像这个雨啊，如果啊你把这个化肥现在撒到地里边，这个水是不是流走了，流到别的地方了，流到别人地里，流到别的地方，你的化肥你的钱就是白白浪费了，你有什么用？是不是？所以啊我建议大家呀千万不要下大雨的时候去把化肥啊去给撒到地里边，给这个玉米施肥，这样啊方法是错误的。怪不得你每年啊你们家的玉米都是棒子小产量低，就是因为这样。你们把这个化肥撒到地里之后呢，它顺着这个雨水啊它就给冲走了，知道吗？冲走以后到别人地里了，你家的玉米还能高产吗？对不对？大家说是不是这个道理？正确的给玉米啊施肥的方法就是，你下雨之前你可以把这个就是化肥啊，就是用那种化肥的那种机器把它呢给埋在地下，然后呢雨水啊冲下来它就化了。还有呢就是咱们呢下完雨以后啊，大雨下完之后晴了，是不是？咱们呢把化肥直接撒在地里边，这样呢是不是？然后呢它顺着这个水啊它就化了，化在地里边了，它不会冲走的。如果你现在下雨的时候下这么大的雨，你把你的化肥啊就是撒到地里边，你虽然说你撒到你家的玉米地里边了，这个雨水太大了，它会把它直接冲走的，知道吗？所以啊我奉劝大家，奉劝所有的人啊，如果啊今天这个大雨天你想去玉米地里边啊给玉米施肥的话，千万不要去，真的。如果你去了，你就是白白的浪费钱。咱们大家伙呢点赞收藏转发，让更多的农民朋友都知道。